哎妈，有的朋友一进来会给你点亮个小红心，哎，有的朋友怎么要就不给，我感觉不给是对的，放在谁身上天天要的话也是很烦的。如果到了大潮，看着个楼爬，来到海边搂一搂，应该有不意想不到的收获的。这是八爪鱼，现在八爪鱼都很大很大，都是出来那个配对呀，或者带籽儿呀，都是这样的。吃过的扣个一，没吃过的扣个二。喜欢大海给点个红心，加个关注哦。一会咱们赶海直播了，给点个红心吧，老铁，天天要烦。来吧朋友们，大海退潮之后，我们在沙滩上发现了这样许许多多无数的出气孔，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候，我们用一桶水让它现原形吧。哇哦，今天交出了这么多东西，我们这边叫悟了钱儿，嘿嘿。认识的扣一，不认识的双击，加个关注，直播更精彩咯。来吧兄弟姐妹们，此时此刻出现在你面前的，这是一个80-90后值得回忆的一个游戏啊。有的老铁是80后90后，一进来看见我正在拍这个东西，他马上就乐了，反手就给咱怼了个小双击。而有的老铁搁那看半天也没看明白是啥游戏，你关注我一下子吧。来了兄弟们，这是我今天早上赶海的时候啊，在地笼中啊抓到的几只小鱼啊，看他们一大眼瞪小眼，睁着大嘴啊，是等着我放生的啊。我还是把你们放了吧，让你们重回大海，像太小小鱼苗一样。老铁们觉得我做的对的话，请给我留下个双击，加个关注。来吧朋友们，到海边了啊。每当海边退潮啊，挺漂亮的沙滩总是被这个沙马蟹的便便给占领了啊，看得我是浑身直痒痒，起鸡皮疙瘩。有同感的扣个一吧，保护环境啊，人人有责，从我做起。来个双击加关注，马上直播了。